在给你找缺点，我是让你听听我的心声，要跟你沟通。我也不是给你找缺点，我说的是事实。我现在就说你太古怪了，处理方式真的欠妥。每次咱们生完气以后，你不应该不接电话。不应该，你不欠妥吗？你骂我，我洗耳恭听，我就不是无事生非了，对吧？同志，我在什么情况下骂的你？我是一张嘴就骂你吗？那是我在挑事儿。你没有感觉到我跟你在一起，所有我的这些过激行为都是在你被迫的情况下吗？如果你不逼我，我会那样吗？我怎么逼你呢？一点默契都没有。如小温所说，他与小陈依旧没能达成默契，看得出来他们还沉浸在自己的世界中。那么怎样帮助这对年轻而又纠结的夫妻找到默契？观察员们决定为他们支招。温先生哈，我个人会认为你是理性有余，温情不足。你在婚姻生活中你太好讲理了，但是你温情的表达不足，你对你妻子用心的认可不足，你宽容不够，豁达不够，你没有站在一个高度看到你妻子强势外表下那颗脆弱易受伤的心，所以你和他纠结不清。你们的婚姻关系要走到一个新的明天，我觉得这个主要的责任要由男方来担当，因为你应该更有正面的能量，你更有这个能力把你们这个婚姻带出困境。首先我了解到男生的这个您的职业的一个习惯应该是一个经常是服务性的工作是吗？ 对，因为刚才在跟几位老师的交流过程中，我发现你是一个非常喜欢听话而且会用心听的男人，所以我觉得您应该跟平时同事的相处也好，跟领导的相处也好，应该会比较融洽的一个人。因为很多时候您会有一个很好的一个交流，您会点头眨眼会意。其实您的这种一种生活习惯，您希望把它带到家里头，因为您觉得您的工作环境中至少这种融洽是让你感到舒服的。那么在女方这块的话，我们再来看一下她的一个职业，她是在家里开，是开一个门市店吗？嗯，她在开的这个门市店，那么注定她是要跟客人处理一些琐碎的一些事情。那么在这种生活环境之中，你们两个的工作环境交集是无法在互相的身上取得补偿的。那么女方呢，您所处的一个环境确实正如她所说，男方这是重点，您需要注意，可能真的会有一些平时生活上的一些东西，她真的一毛两毛或者一些细节上的东西需要她亲自一个人去处理，但她需要您在这地方一个补偿是什么呢？需要一个男人给她一个坚实的臂膀，她可能不需要听这些大道理，她真的不需要这些道理。就像您说的，您说花钱给他讲课，您觉得您的这个课程讲给他听有意义吗？没有意义。我希望男方可以这一方面去思考一下，我觉得您是一个非常会思考的人，我觉得在这一方面相信您能够找到很好的一个方法。我觉得拒绝成长的现象在您二位身上都出现了。你们两个是80后吗？对。其实你们现在的婚姻状况，包括你们现在所产生的矛盾，是很多年轻的80后小夫妻都有的。你们不要觉得为什么我这么倒霉碰上了你，不是这样的。包括我们在座的很多观察员，在婚姻的初期也是经过这样的磨合走过来的。你们现在正处于磨合的最激烈的那个状态，大家会有皮开肉绽，会有劳筋动骨，但是是不是就不能坚持下去呢？所以我给你们的一个建议是扛。你们现在认识到自己的问题的同时，要尽力的扛下去，起码扛过一段时间。